我有一个问题，你们告诉我，美国人为什么存在？他们存在的目标是什么？他们给我们带来的什么？一点用都没有，废物！嗨，我是你们的吞噬小快李。上一次我们一起看了一下美国人不愿意戴口罩的原因，然后看了一些视频，听了一下他们是怎么解释他们的行为。那其实呢，疫情还没有结束，在美国还是依然越来越严重。那是为什么呢？因为他们不只是不愿意戴口罩，他们甚至是会去拖累他们那个国家的恢复。怎么说呢？自己不戴口罩是自己的选择，就不理那些有问题的人，其他都正常戴口罩没问题。但是他们不只是那样，他们就特意的想去影响别人的生活。比如说，最近这种人比较流行的一种行为是，你让我戴口罩，我不愿意。那我不戴口罩，你还是不愿意给我服务的话，我就要去咳嗽，我就要去吐，在你的脸上，在你的衣服上，刻意的，不能说刻意，故意的，他们是故意的这样做。我觉得这种行为特别 low， 所以我就去找出了一些视频，有的我以前是看过的，有的我以前没有看过，然后我就想跟你们分享一下，我们一起去看一看这些他们都不配，不能说人，这些东西，这些动物都不如，在做什么。然后当然是一边看一边解释，然后一些视频给你们情境什么的。那我们开始看 ，Let's go。 OK， 这个第一个视频是在一个超市的停车场，有一个女的，她不想戴口罩，然后这个拍视频的人他就是说了她一句，因为他们没让那个女的进那个超市，因为必须戴口罩，要不然不能进去。然后呢，只要那个男生他说了那个女生一句，结果就这样了。我们看一下。Please get away from me. This is in Whitefish, Montana. That's a demon, Satan, what the We're hell? calling the police. Call them. Call the police. 还要报警， Call the police. Is this your car? Call the police right now. 拍车 You're 牌 going。to jail, ma'am. You're You're going to jail, ma'am. You don't go to jail for not wearing a mask. Republican Harry Carey here 这个 is 是好问 enraged. 题，不戴口 You just 罩 coughed in my wife's face. 能坐牢 You're 吗 going？ to jail, ma'am. I'm actually I'm gonna keep her here. 哦，他要站在车的后面，不让他走。不会吧？不会吧？哦 no！ 哦，他撞他了 Hey! ！Oh my god！ 他撞他了！哦 ，what？ Oh my god！ 接下来有2个短视频，都是30秒钟的。然后他们跟上一个视频的主要差别就是上一个视频他们根本没让他进去，是在外面发生的事情。这2个呢，他们虽然不愿意戴口罩，但还是进去了，然后在里面当然是会发生问题。看第一个， North Hollywood. This is Karen. 让他出去是吧？不让他买，不让他购买。 Oh, look here! That man harassed me for not wearing a mask. I have a breathing problem. My doctor would not let me wear a mask. So anyone harassing me to wear a mask, you guys are violating federal law. You get that? Get that on camera, ma'am. 怎么感觉疫情开始之后，美国的3/4都突然有了一些就是呼吸方面的问题？你们发现了吗？都是我医生告诉我不能戴口罩，要不然我会死。那你就死呗！啊，美国人太多了，太多了。下一个这个问题稍微大一点，是因为我们先看一下，然后我再跟你们解释。情况是类似的。 Do you really need this? What do you want to do? Post it for you? How about that? Classy。 I think I'll get real close to you and pop on you then. How's that? Asshole. Let's go. 既然你早就想走了，
那你为什么还这样？有必要吗？啊，真的是，这个的话有另一部视频，你们看你们就会明白为什么我说这个问题稍微复杂一点。这个女生的话，她是真的坐牢了，你们看一下就明白为什么。You've seen this viral video around. It was one of the most early examples of a viral Karen freakout video that took social media by storm. But what you didn't know is the person that this woman coughed on is actually a cancer patient. More specifically, at the time of this incident, she was undergoing treatment for a brain tumor. 明白了吗？有癌病的人，他们特别软弱，尤其是他们在治疗的那个过程中，不能这样。不管是什么原因，真的不能这样。所以结果这个女生她后面确实是到法庭里去了。这些人为什么会这样呢？其实这个是一个很好的问题。我们感觉我们正常人就是搞不懂他们是在想什么，但是我们可以猜一下，可能是因为他本来想买东西，因为他不同意的一个问题，然后就不让他买，所以结果他就想那样做。到这里其实是可以尽量理解，但是呢，每一次想去理解一下他们，就会发生更让你糊涂的事情。上几期视频那些人，他们都是没有得到他们想要的东西。这个女人呢，她买了东西之后，还在发起冲突。我们看一下，这个女生她去买咖啡。就说了他一下，不是不卖，就说了一下你应该戴口罩，结果他就这样了。咖啡拿好了不走吗？你们看，咖啡已经拿好了，有必要这样吗？为什么这？我真的搞不明白。而且看他们不同性别、不同年龄、不同就看起来可能不同社会的阶层。他们唯一的共同点都是他们是白人，美国的白人真的有很大的问题，非常大的问题。然后呢，还有2个，我们看一下。下一个的话，这个是一个合集，就是有一个人合集了最近一些一样的情况的人，就是你让他们戴口罩活着，他们不戴口罩是他们的权利，但是他们不能进你的商店，不管是超市、咖啡厅什么的。然后他们的那个反应有各种各样的。我们上一次看的只是那种骂人的，但是现在他们开始动手了，所以有的是会故意的去咳嗽，有的是会打人，有的是会骂人。刚才有一个用车撞了一个人，然后这个是2分钟的一个合集，我们可以看一下。当然一边看一边跟你们解释啊。OK， 右边那个女生她是客人，然后其他都是工作人员。你看他们都在戴口罩，就她一个人。然后他就打了她一把。但是那个工作人员也打了他。那我这里的一个问题其实呢，是为什么那2个工作人员不戴口罩？我觉得他涂了ew。 What was that? Was she? Thank you for 还好 coffee. 这个离人远一点。 Hello, how you doing? 这个你们可能是看过。 Well, since we have to wear them and it makes it harder to breathe, it just makes it a lot easier to breathe. Cutting it? Yeah, I'll do that too. Thanks for the advice. You refuse me services. You're just stupid. You are so stupid. I was just showing my 3,000 follower Instagram feed, mostly local. 他说我有3000个粉丝，我都要给他们看。 So either wear the mask. And I'm not doing it because I woke up in a free country. You dumbass. So you're gonna take this car from me. Sir, have a great Full day. of stuff. You're no longer welcome here. 好傻，真的好傻。所以可能这些视频比较快，但是今天我给你们找的都是比较短的视频，因为没必要看他们太久，他们都一样的，就是情况不一样，但是他们都是非常暴力的反应，不是打人就是打那个电脑什么的，或者直接用车撞那个人，
或者就咳嗽。但是你们知道最搞笑的是什么吗？那些咳嗽的人，他们不是那种我有病，然后我想让你被感染，不是，他们是真心认为这整个事情都是假的。你们记得上一次那个女生的大声喊说都是假的，都是假的，有的人真心认为是假的。那就算是假的，你这样咳嗽，那不是这个，是另一种病，都很脏啊，不咳嗽就吐。我再问你们一遍，美国人为什么存在？为什么？为什么？最后一个真的真心让我特别糊涂的一个，就是我们看一下，这个也是新闻。 Kingston, Mass. Police arresting a man after witnesses say he was coughing and spitting on food at the grocery store. Cell phone video right here showing people inside the store holding the man down until police could arrive. 65-year-old is accused of intentionally coughing on produce. Stop and Shop says it threw out any potentially infected food, then sanitized the store. Shoppers, of course, left in disbelief. That somebody would even think to do that is just, it blows my mind right now, especially with what's going on. And everybody should be bonding together and be respectful of each other and try to stop the spread of this awful thing that's going on right now. 全美国只有一个讲道理的人，就是这个句子大哥，真的。你想一想，最近因为疫情，很多商店什么的，他们其实好不容易有很多都会破产什么的。然后你想，因为他这个哈皮，他们亏了多少？我觉得这些人真的好。你想想，要是他在中国这样说，根本不用报警，会出现20几个人都会把他打死了。真的，我就想想，这些人来了中国这样做，他们活不到明天，真的。我今天就是想跟你们看一下这些视频，我觉得真心我有点无奈，你们知道吗？就是有的时候一些人做一些东西或者说一些事情，你可能不同意他们的意见，但是你能理解他们是怎么想的。但是这些人我是真的搞不懂，我真的搞不懂他们这种优越感。你以为你比谁好啊？你是谁？你啥都不是。所以我觉得每一天都感谢老天，我不是美国人，我离美国远远的。他们真的是小人，真的特别小，特别小，哪方面都小，道德都没有啊！你们看这些人这样，你们是什么想法呢？我非常喜欢让你们看其他人他们的行为，然后让你们就停一下，然后感谢老天，你们是在中国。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每一天都要有感恩之心。所以今天我就想给你们看一下这个，然后跟平常一样，我们可以在评论区里讨论。今天就说到这吧，我们下次见，拜拜。Stop running from my friend. 너를 이루는 모든